大家好，我是量化西红柿。今天我们继续讲 OKX 的现货交易。那么正式开始之前，也是照样聊几句啊。不想听我瞎聊的朋友是吧？你可以跳过前面这一部分啊。那么当前的这个行情就是这个 BTC 它又回到了这个十万上面了是吧？前面的视频呢我也跟大家提过是吧？就是说我是在反向加仓的，当时也跟大家说过是吧？风险比较大。因为当时看起来好像的确是有这个转向的可能啊，那么目前看起来这一波操作是对了的，是吧？这一轮的反向操作仓位，到目前总体的盈利超过了40%啊，然后个别的标的吧，盈利已经接近80%了，这还是现货啊，没有用杠杆的，毕竟当时我也没有什么十分的把握嘛，是吧？那么目前的操作情况就是全部都停止加仓了啊。就是实际上像 BTC 是吧 ？BTC 在上了9万的时候啊，在上了9万的时候我就已经停止 BTC 的操作了。我当时定的是这样的，就是8万到9万之间我是正常的网格加仓，然后8万以下，那就是每下跌1万我就会加30%。另外就是在个别的时间里面是吧？比如说它单日下跌比较多的时候呢，我也会去手动的额外进行加仓。然后 ETH 我设的临界值是2000，也就是说 ETH 它如果上了，它如果上了2000了啊，我就会停止。现在都已经2300了啊，就是说 ETH 我也是设了这个2000的一个临界点，就是说它上了2000之后，然后这个 ETH 也停止了。还有就是我也另外再增加了一个条件，就是说 BTC 它只要上了10万了啊，那所有的币的那个网格加仓我都给它停止了。就是我认为这个 BTC 它如果上了10万了是吧，这个性价比就没那么高了。就是说你这种网格反向加仓的这种方法，我觉得这个在 BTC 上了10万之后，这个性价比就不高了。另外对于这个 ETH 是吧，我还是坚持以前的看法，我认为还是被低估了。在数字货币市场是吧，它的这个地位应该和这个贵金属里面的白银相对应的，也就是说仅次于这个对标黄金的这个 BTC 这个第二的位置是吧？虽然说大家屡屡看到有人在看衰这个 ETC 是吧，就是认为它会被其他的币种所取代。我认为目前还是差得挺远的啊，因为主要的是这是一种共识的存在。就是 ETH 它出现的比较早嘛，是吧？而且它是整个区块链生态中，或者说是整个的去中心化过程中最重要的一个基础设施之一嘛，这是一种共识啊。就像说这个 BTC 是数字货币的象征一样的，是吧？这种共识一旦形成了的话，你往往是很难被打破的啊。另外目前这个 ETH 它也在不断的更新迭代嘛，是吧？所以说 ETH 我还是相对看好的，虽然说今年它出了一些这个扰动事件是吧，对 BTC 形成了一些负面影响，但是我还是相对看好它，除非真的说有什么币能取代它，但是我目前是看不到的啊。另外就是从目前的整体行情趋势上面来看啊，就是那5大金刚里面，就是特朗普钦点的那5个币嘛，是吧？就 ETH、SOL， 还有这个XRP、ADA，和 BTC 嘛，是吧？这5个，其实 ETH 和 SOL 早就转向了啊。我也是按照那个操作纪律，就是它该平仓我就都把它平掉了。但是另外的3个目前我也都还有的，而且另外的3个它的这个长周期的趋势啊，还是挺坚挺的一个状态，没有转向。这实际上也是我为什么之前就是决定反向加仓的一个主要原因吧。这个 BTC 它是一个旗帜啊，就是说它就像一面旗子一样，只要它不倒是吧，那么这个市场它就一直有一口气在啊，但是这个 BTC 要是倒了啊，那我估计有些币就会开始肆无忌惮的下跌啊。目前的行情还是很割裂的，就是说头部的这些币呢一直想往上冲是吧，让 BTC 它又回到10万以上了，但是二线的有些呢它就
有点要死不活的味道啊，除了那五大金刚，然后其他的就是说借着 BTC 的势能是吧，它涨一波的话就能涨一下，然后 BTC 不动了，甚至说横盘了啊，那有些币它就挺不住了。山寨币我从月线上看，基本上大部分人都没有这个复苏的迹象啊，所以说这个整个行情还是挺割裂的。目前我的长线策略里面也就剩下我刚才说的这个 BTC、XRP 和 ADA 3个了，而且目前也都是早就处于这个减仓加网格的状态了。这段时间涨了挺多的是吧？但是也没有触发它那个加仓的操作，而且我个人主观上也没有这个加仓的意愿啊。除非说你这个二线的这个主流币啊全部回到这个上升趋势了，这个时候我才会考虑去加仓，那就看这一波能走得多远了是吧？目前从这个短周期趋势，比如说日线上看，它这个形态是走得挺好的，但是这一波它能不能能涨多高是吧？这个目前那个长周期的趋势的一些指标啊都处在高位了，所以说我感觉就是说他想继续大幅推升的这个可能性，我觉得还是这个难度还是比较大的啊。我的这些长线策略都是执行很长时间了，基本上都是有8、9个月的时长了。虽然说中间有回落是吧，没有吃到这个最大的收益啊，但是依靠这个仓位控制和网格操作，基本上都还是能够大幅跑赢这个币种自身的涨幅乘以它的这个杠杆倍数的，而且是扣掉了所有的费用之后的。这个什么意思呢？我说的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比如说这个币啊，它涨了1倍是吧？那如果你开5倍杠杆，那就是说你的资产增幅如果能够达到5倍，那我觉得就是这个操作就是合格的啊。就做合约的话，你能达到这一点，我觉得就是一个合格的操作了。你不要想着就是说，比如说这个币它涨了2倍，然后它后面又跌了30%，然后你觉得就是说，就是说我想吃到那个最大的那个2倍的那一段利润是吧？然后后面这30%下跌，我又想规避掉，那这个是难度是非常大的啊，因为这个没人能够预测到它什么时候开始上涨，什么时候开始下跌是吧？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总体来讲，你的这个资产增幅能够跑赢这个币种的实际涨幅，再乘以它的杠杆倍数的话，那我觉得这个操作都是一个合格的操作，或者说都是一个成功的操作了。你不要想着一定要吃到大涨大跌的那一段的利润啊，这个目标是太难了啊。那么前面刚刚说那个反向加仓的这些仓位嘛是吧？就是这些仓位现在我打算怎么处理呢？一方面就是说我会通过这个高卖的方式啊进行去减仓，它如果说能卖掉的话，我就把它卖掉了，没卖掉的话我就拿这个理财收益。另一方面就是说，如果它这个趋势转向了是吧，那么我会直接清仓掉这个反向加仓的这一部分啊。这个 BTC 是这样的，它现在已经回到10万了是吧？但是我刚才说了，你从长周期趋势上看啊，不管是 BTC 还是其他的一些正在处于这个上升趋势的这些币啊，它的这个指标都是处于高位了。就是说，如果说它这一波没冲上去，然后它再往下跌，那我觉得就不会像上次那样说它跌下去，然后再又弹回来，这个可能性可能就没有之前那么大了啊。就是说它如果再往下掉的话，那可能就真的会转向了啊。所以说我原来加上那一部分啊，就是说首先是通过高卖的方式去把它出掉，然后如果它转向的话，我就会直接把它清仓掉啊。这个其实就涉及到那个数字货币里面的理财了是吧？这个属于那个相对高风险的这种理财。其实这个方面也是可以规划几期视频的话，规划几期视频吧，就是说比如说像区块链里面的这种挖矿啊，还有就是我刚才说的这种高买的这种 DeFi 的理财啊，其实都是可以跟大家聊一聊的。尤其是中国大陆目前的这种相对较低的低利率环境嘛，是吧？或者说这种利率逐渐下行的环境啊，以及这个政府层面它
希望大家消费的这种情况嘛，是吧？和这个区块链的这种高收益理财之间的这种差异，其实它是有很大操作空间的。收益不算很高吧，但是我觉得年化20%左右还是不难的。这个后面有机会出这个理财视频的时候，然后我再来跟大家讲讲具体怎么操作吧，包括我们怎么用程序来实现这种自动化的理财。其实目前区块链是吧，你从这个稳定理财的角度来讲，整体还是处于这个快乐时光阶段啊。就说只要你不想着一夜暴富是吧，你追求个这个10到20的年化收益，这个实现起来其实是挺容易的啊。这就是 BTC 的一个行情。其他的话，最近的这个火药桶又爆了一个是吧？就是这个印巴之间冲突。算了吧，这个我不展开聊了吧。应该不会发展成这种全面的战争。另外对于关税贸易战是吧？我之前的观点还是保持不变的。虽然说现在看起来好像不太顺利啊，我们再看看再说吧。对了，另外就是，我之前也跟大家讲过嘛，是吧？美股我也在反向的加仓，主要是针对纳斯达克啊，目前还没有停，因为我设的临界点是18000点，但是这段时间也涨了不少嘛，是吧？目前好像也快到18000点了，17000多了吧。所以说如果它上了18000了，那个纳斯达克的网格反向加仓我也会暂时停了啊。目前的话反正是还在操作的，但数字货币的我早就全部都停掉了啊。那行吧，那其他的不聊了啊，下面我们就开始讲今天的这个 OKX 的现货交易。上一期我们是讲了这个新建仓位和加仓嘛，是吧？那么这一次我们来讲这个减仓的啊。这个减仓的话，首先是这样的话，这样啊，我们也是去获取到它的这个交易产品的基础信息，实际上跟这边差不多的啊，差不多的。我直接把它复制过来啊。也是我们去提取它这个下单的数量精度和最小下单数量，因为这里面的话我们要减仓嘛，那我们要减具体的数量嘛，是吧？那你只要涉及到数量了啊，那么我们就要去获取它的这个数量精度，因为你不能超过它的精度嘛，是吧？它比如说它后面是小数点位几位，那你就应该下几位。所以说我们这里是比如说减半仓嘛，那么你除以2之后，你要去传入一个具体的数量，是吧？所以说我们要获取它的数量精度，然后还要获取它的最小下单数量。这个就是用来判断，就是说当我们的持仓它已经小于或等于这个最小下单数量了，那你就没必要去减仓了嘛，是吧？也就是说你这个数量已经很少很少了，你就没必要去减了啊。你都已经等于这个最小下单数量了，你再去减的话，那不就等于平仓了吗？是不是？所以说第一步是获取到这2个参数啊，然后第二步的话就是去获取我们当前的这个持仓的数量，就是说这个币种的余额，这个是获取持仓数量，就是去获取我们当前所持有的这个币的数量。这些怎么取我前面全都讲过了啊，讲合约的时候都讲过了，所以我这里我不再去告诉你怎么去取到这个值啊，反正你就按照这个代码来写就行了。像这个代码是吧？这个代码是原来我在讲币安的时候我还专门出了一期啊，是吧？就是说踩坑啊，就是说它那个数据格式的问题啊，所以说我现在在 OKX 这边我也是把这一段加上去了啊，就是把它那个后面的0我都给它去掉啊，避免这个出现问题。然后就是获取到这个数量之后嘛，然后我们就去进行减仓操作是嘛。那么我们就是拿这个我们
设定它减半仓啊，就是拿我们的这个持仓的数量去除以2，就是我们减半仓嘛，是吧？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打印出来啊。这个是相当于我们的持仓数量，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准备减仓的数量啊。拿到这些值之后呢，然后我们就也是来做一个判断啊。如果说我们准备减的这个数量它小于等于最小下单数量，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不要去减了嘛，是吧？这里我不写了啊。然后如果说这个条件没问题，是吧？数量是够的啊，那么我们就直接开始去减仓就行了。然后这个标的是吧，就是这个 BTC-USDT， 然后保证金模式就是这个非保证金，然后这个方向就是 sell 啊。因为我上期讲过嘛，是吧？我们这里讲合约就是讲那个常规的做多的现货啊，所以说你减仓的话，这个方向肯定就是 sell 嘛，是吧？然后成交方式也是市价啊，这个之前讲过。然后这个就传入我们要减仓的这个数量，然后我们再去拿到这个订单号，这个就是跟这边一样啊，你去拿到这个订单号，拿到这个订单号去查询这个订单它是不是成交，是吧？那么这就是一个基本的逻辑啊，基本的逻辑就是这样的。那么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下啊 ，BTC 现在是小于0.001嘛，是吧？相当于没有。我们来直接先建一个仓位啊，建一个仓位。这个其实你去打印字符串就行了，它就不会出现这个了啊。你转换成5点数之后，然后再去打印的时候，它就会变成这样。订单已成交啊，我们看一下，这个上一期都讲过的 2.1239 了，是吧？然后我们再去执行减半仓的操作啊。没打印出来啊。它这是说我们在市价成交的时候，它匹配这个盘口数据的时候，这个超过了5%的限制了啊。这个是我们要调用一个方法。这个问题是什么呢？这个问题就是它测试盘的问题啊，是它测试盘这个数据的问题。实际上这个在实盘上运行都是没问题的啊，而且我原来在测试盘上测试也是没问题的。它现在出现这个问题，就是它那个模拟盘那个数据出问题了啊，可能就是这2天这个交易太火爆了，那个服务器有点问题了啊，就是那个服务器承受不了了，咋的啊？我们去查询一下它这个盘口数据啊。这个银色的 ID 就是这个，然后我们取它的5条数据吧。再运行看一下，它有个时候能成功，有个时候不能成功，那就是这个盘口数据的问题啊。看这次能成功不？还是不行啊，还是不行，这个就比较麻烦了啊。
这个代码都是没问题的啊，这个代码都是没问题，在实盘上就是这么跑的啊，就这个下单的时候就是这么下的啊，而且我原来测试也是没问题的。它这看来这个服务器有点问题啊。1022，再运行一下看一下吧。其实你看我前面去做了一次测试，你看这个都成功的嘛，在这里建仓，然后在这里卖是吧？这都成功的。那现在它又不成功了，它失败了，这个数据的问题啊，看它能不能成功吧？还是不行，还是不行。我不去测试了，好吧？这个我可以肯定的跟你们讲啊，就是这个模拟盘的这个数据的问题啊。同样的代码，我原来都是跑过的啊，原来都能检仓的，它现在就检不了了，它就开始报这个错误了。然后你过段时间，可能比如说那个白天或什么时候你去执行的话，它可能就那个服务器压力没那么大了，或者说服务器的数据正常的时候，它就不会报这个错误了啊。他这是说这个盘口数据的问题啊。我们先不弄了吧，因为这个代码是没问题的啊。我们再来讲一下这个平仓的吧，然后等一下我们再来运行，看能不能恢复正常啊。代码是没问题的啊。然后平仓的话是怎么平的？平仓的话就是其实上跟这个代码一样的啊，只是说我们不是减半仓了，而是直接把它清掉。所以说这里的话，我们首先也是去获取我们的持仓数量。但是我们为什么不写在一个方法里面，要写在两个方法里面呢？那是因为什么呢？就是说我们平仓有平仓的逻辑控制啊，减仓有减仓的逻辑控制，那逻辑控制我们都没写嘛，是吧？我们只是简单的写的这个你怎么去调用这个函数进行下单嘛，是吧？那实际上你减仓完之后，你还有一堆的逻辑控制啊，平仓也是啊，所以说我们肯定是要分成两个方法的啊，不能放在一起的。你放在一起也可以吧，好吧？那个，但是从代码的清晰程度来讲，就是我们一般还是把它给分成两个函数啊，也就是说我们也是获取到持仓数量，然后也是去下单，就是这个代码就是这一段代码。这个也拿过来吧。这个就直接改成小于啊，这个不要了吧？这个一般都不会有问题的啊。然后我们传入这个参数就行了。这个也是标的就标的，这个都是一样的嘛，是吧？这就是拿到数量，然后直接去调用这个函数，然后把所有的币都卖掉就行了，然后取它的 order ID， 然后再去查询它这个订单号。我们来看一下，再运行一下，看一下它能不能成功啊。2.123九，所以说这个模拟盘还是不是很稳定，你看还是出这个问题啊。再来运行一下看一下吧。反应挺慢的啊，你看还是出问题啊。这同样的代码，你换个时间去运行，它就不会有问题了啊。那这样的话，它就这样没办法给它演示了啊。
但是你看我这里减过仓的，它都是能够正常减仓的，它这一次执行它又执行不出来了，失败了。它这个就是那个盘口数据的问题啊。再运行一次看一下吧，如果还不行那就算了啊。你们自己去换一个时间，去换一个没那么拥挤的时间去测试，应该都是可以的啊。这些代码我都是测试过的，而且在实盘上跑也是用同样的这个下单的函数去下的，方法都是一样的，都是没问题的啊。那还是不行，还是不行。那算了吧，好吧，那个你们自己去，如果也碰到这种问题的话，那你就换个时间去试就行了啊。这个代码是没问题的啊，代码是没问题的。那行吧，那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先到这里吧。下一期我们就讲那个币安的合约，币安的现货交易啊。那行，那今天就先到这里啊，感谢大家的收看。